迄个生意道场，一直到咱何老前人，迄个回天，了呢，伊还佫呢，还佫念佛法，所以伊还佫呢修迄个义就对了，还佫，咱为着咱的何老前人迄个所在啊，甲伊修墓，搁再甲伊修3担、4担，因此啊，即个会使讲是，了呢，等来咱的故乡啊，来，咱的建设咱的道路中心，所以讲呢，这拢是妹妹相传，即个固守道义的修持，所以讲，这是咱家己人去甲伊，请书的啦。那么，咱回头要倒转来讲人生到底是如此的。